没吃雪子说是超多美食口，今天我们来吃海南菜。还不错哎，茶味儿很浓哎。海南菜又称琼菜，它是中国传统8大菜系之外颇具自身特色的地方菜系之一。它融合了闽粤烹饪技艺，吸收了苗栗饮食习惯，还引进了东南亚风味，形成一支年轻又具有自身特色的地方菜系。海南菜的主要味型呢，也融合了那几个地方的特色，比如有适用于海产品的原香味型，还有用于烹调小炒菜的咸香味型，和用于肉类腌制和卤制的湖香姜葱味型，还有蒜香味型、椰香味型等等味型。其中4大名菜最能体现海南菜清淡鲜活、原汁原味的特点。除了文昌鸡、家鸡鸭和东山鸭，你知道还有哪道菜能代表吗？